哎呦！哎，干，吓到！各位观众，欢迎回来《野人生存》。我们今天继续来解主线任务啦。我现在才发现，这帐篷里面都是肉块啊！我们在这边存档，好傻眼啊！都是肉块的帐篷啊！我们跟人类肉块睡了一夜。OK， 来到这地方，这地方感觉好沉重哦。走吧。耶、yeah ，好诡异哦！这里后面有没有东西可以拿？他这边好像是要我们上去，可是我偏不要。哎、欸，有油漆，好，油漆先涂在身上。哦，有哎、欸，那、啊、这样应该就是等一下还是有野人吧？哪边啊？后面有东西吗？好像走后面，这边都是一些补给的东西，药啊什么的，用不到。上来。好恐怖哦！有一个扳手，我可以拿扳手吗？扳手的攻击力应该很高吧？这上面有贴着小朋友的照片呢、欸。等等，我现在过不去，那边是怎样？哎、欸，这门是怎样、欸？你怎么被关在里面？哎、欸，这门现在怎样？可以吧？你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这钢瓶可以打掉吗？呜、哦！哎、欸，会爆啊！爆掉了。真的可以打、啊？那是什么小朋友照片？不知道啊，小朋友照片。School photo，、欸、可以拿起来看、欸，在地上。这边还有这个钉枪，哎，这是电钻吗？我们好想拿这个现代设备哦、喔，拿起来看一下。那两罐可以打爆吗？我觉得还是不要乱打爆好了，我们还是先下去吧。哎、欸，哦，哦，这里有玩具哎、欸，儿子有来过这里是不是？还在这边睡觉的吗？儿子不要怕，老爸来救你了。老爸在拍了十几集、二十几集的《野人生存》，我们总算要来救儿子了。哎、欸，哦，爬上去吗？他们不会一上去就有野人吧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这实验室为什么让我想起《恶灵古堡》的第三阶段呢？投饮料喽！嘿嘿嘿，饮料换这个，对，有东西可以吃。我来吃这边的东西啊，好吃好吃。你看投这个，钱就是要留在这时候使用的、啊，这边就可以拿来装这些东西。这里有食物可以吞呢、欸，好爽哦！哇，好想住在这里，这里好方便哦。哎，我的手电筒是不是快没电了？然后装一下我手电筒，零趴。变亮了，我的手电筒。哎、欸，这什么东西？耶、！What is this？ 哦、oh ，哦，这个啦，这个啦，这个啦，不能这样上去。哦，傻眼。这地方超诡异耶！好 weird。好想拿着电钻哦，拿去钻野人的脑袋。超变态，超变态！野人表示不要啊，不要这样对我啊！哎、欸，我们是不是给他水费脱掉了？我们一直穿着、欸，好像是哎、欸欸。下面有没有怪啊？哎、欸，你都可以拿。哦、他们在研究生技实验，感觉很多小朋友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应该不止我们家儿子哦。哎呀，是不是在研究一些变态的东西？射爆他们！华盛顿弓箭手，华盛顿弓箭手，没了吗？哎、欸，射到，嘿嘿，射到你了。换的，没办法，箭在弦上啦，很难处理的、啊、这个。哎、欸，他们这好多小朋友啊！这后面有什么？洋娃娃。这边是继续走下去吗？哎、欸，对，哎、欸，那刚前面那边呢？哎、欸，这是野人哎、欸！
刚刚另外一边没有路吗？不知道哎、欸，外边先去外面看看，这边感觉是在走下去、欸，走这边呢？哎、欸，等，这一坨是什么？你不要跟我说这是小朋友、哦，这是互通的吗？这两边 ？What？是大怪吗？这边怎么有一只大怪倒在这里？哎呦，有大怪！刚好两边是互通的啦。哦，两边互通。你看到前面大怪？有，我看到。哎、欸，他好像是打大怪的时候，他这个枪的距离才比较长，所以他们把一堆人做成这种奇怪的东西，应该就是做实验，然后呢就直接异变成这个怪物。啊，这个房间好恶哦、喔，这一坨超恶，这是怎样？这用了多少人啊？一堆人变成这样啊？玻璃打不破啊？还有很多眼睛，那是眼睛啊？对啊，欸、真的耶，看这个眼睛超明显的。看，这超恶的啦！看，这些变态啊！看，所以他们知道，然后还继续研究。这可以喝水吗？哎、欸，这可以喝哎、欸！哦，好现代科技哦，那边可以喝水。对啊，为什么听到声音？有吗？有声音吗？有，有有，我听到，野人的声音。这边啊，这里，这是门吗？一枪哎、欸，一枪干死！哎、欸，我看到一个科学家被吊在这边哎、欸，他是自己上吊吗？进不去。哦，你看，好多人、哦，压力太大，压力太大，自杀了，太多人了吧？那是男性的小 JJ 吗？好像是哎、欸，不要看太久，等下要被黄标。呵呵，左边检查一下、啊，地上都是婴儿哎、欸，哎呦！哎呦，跳起来了！婴儿们很嗨。我觉得这边是不是直接拿？我一箭双雕，直接拿刀子砍得快啊！一刀剁死。他们连婴儿都拿来做实验。哎、欸，还有一只。应该不是吧？这个婴儿不是吧？它是变种的。是啊，你看啊，你看。我靠！所以这些婴儿是真的，他们是真婴儿啊！So disgusting。哎，这边是不是要开那个？要把它打开来，把它打开，然后发现是不是我们家儿子在这里？儿子， oh. 找到你的儿子，找到，然后嘞？他进动画？怎么是你进动画？不是我才是他老爸吗？我是开房的那个，不是？哎，你没进动画？我没进动画，只有你进动画而已啊！因为是现在是你在扶着他、啊。糟糕。哎、欸，那已经打开了吗？打开了。你现在把他抓下来啊！他手被扎进去了。哦，我还把玩具放在他手里。哦。哦，接上去。哦，你怎么都知道接哪里？上面，他荧幕有写，需要另外一个人是不是 ？New sample required、嗯。这等于是用换命的方式才能换儿子吧？然后就变成一个轮回这样子啦。所以一开始那个红色野人出来就是把我们的儿子带走啊，就等于说他去换他的、嗯、他家小孩这样下来。好、oh, ，我记得这地方了， oh, 要打 boss 了， oh. 要打 boss 了。I don't like it. I don't like it. 那我们就在今天这一集把 boss 打一打吧。那你去开 boss 吧，我记得开 boss 会有动画。好。哦、oh, ，我看到你在慢慢走。嗯。走这边旁边绕来绕去。这小孩是被全身被包膜吗？这小孩长得超级母汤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听说他现在这游戏有双结局，好像就是一开到等一下到那个飞机那个地方不要按，还是按别的东西这样子，反正就是不要让那个飞机坠落进入那个轮回，就会有一个新的结局。他指着你，他看起来要变得母汤啦，
母汤起来啦！抖动抖动 ！Oh my god！ 哎呦，蜘蛛怪！哎呦！拉打拉打！我现在我想往后走，我想往后走。一幕卡住，一幕卡住，点他！拉打拉打拉打！来来来来来，他来追我，他来追我！哦，他这个扑，他是不是看到我了？哎、欸！哦哦哦，我被打了一下！射他射他射他！他打一下多痛？他打一下我的护甲去，这样鬼护甲而已，加全掉。哎、欸！拉着他拉着他打！哎、欸！倒了倒了倒了，还有吗？没有啊，小女孩呢？要抱起来是不是？啊把他抱起来，然后呢？哎、欸，又走到前面啊！抱回来，抱回来，放回去，给他塞回去，塞！他一开始带走我们儿子的野人呢？唔知。What？ 你可以看东西，地上东西可以捡。对的，他现在不好看，不好看，是怎样？哦，第二张卡片。可以过这里了，对不对？哪里？哦，这边这边这边。因为他是说那个样本不能用嘛，就是等于说他会让你选择，就是你到底要不要再找一个新的祭品，这样下来就直接进入那个轮回了。哦，这两个人头是这样。哦哦哦哦，不舒服哦哦，等一下哦，这两个人头是怎样啊？打不飞。还想打飞啊？还有怪吗？哦哦，哎哦，这里是什么凶案现场是吗？哦天哪，好太多人了吧？这里也可以喝东西，这个东西给我都不敢喝啊，还是喝一下好了。这里发生什么事啊？这边的饮料还可以投，超扯！哎，墙壁上都是肉块，好恶，太恶心了吧？没有东西可以拿吗？都没东西。哎、欸欸、他们真的有人拿这个去钻那个脑袋、欸，你看这里。哦、oh, ，他真的拿着去钻呢、欸， oh. 好扯哦。不舒服哦。Oh, 有人跟你一样变态哦。快跑快跑快跑，离开这里。好高科技哦，哔哔哔哔。哦，拿到了那个卡片。我看你手伸出电梯门外啊，好猛。应该是动画破图啦。哎，久了吧？哦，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！你看雪山的风景，哇！这个地方如果好像盖房子，可能看不到哎、欸。他有设计过的哦。新的地方就是这个大球球，它就是可以干扰飞机的那个吗？哦，你看，就是这个球球。好像听说是按旁边什么东西，这个吗 ？Emergency shutdown 这样子，把它关掉，就不要去按。不要按前面这个让飞机坠下来，这好像是另外一个结局。我们玩看这个，我按这个好了。这个这个 ，Are you sure？ 关掉它。这样等于说我们的儿子应该没有复活、欸。你也进动画是不是？对啊，我也进动画。他应该是把它关掉吧。我跪下来。要关吗？我很犹豫，犹豫到底要不要关？关了就不能救儿子了。等于说，如果我们去让飞机掉下来，我们就可以就是进入那个轮回，然后把儿子救回来。了停了，停了。这边我们后面就没玩过了。哎、欸，电梯耶，电梯。因为我觉得太坏了，而且就算儿子救回来，好像也会变成怪物。对啊，这结局不知道是后面长怎样。这该不会是送我们回去吧 ？Be a good neighbor， 当个好邻居。我们的儿子被我们抛弃在那里了，直接放在那边。对啊，直接理都不理了。老爸表示再生一个就有，再生一个儿子什么的，再生一个就有。可以下去吗？这是哪里啊？然后这里怎么有路啊？欸、前面哎、欸，地图看得到吗？哎、欸，地图是空白的，这一区。那边有路可以走吗？瞄一下。
那边到底要不要下去啊？不知道，没有来过这里。这个可以炸开、欸。啊，这个可以炸开。对啊，我丢炸一下，炸一下，炸一下。看一下炸是通到哪去。那我们还要回去走其他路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但是怎样要顺手？哎、欸，这边是出来外面嘞、欸。哎呦，有一个野人在看着我，哎、欸，怎么雪山这里会有野人？哎、欸，他是跳动画。哦，飞机，飞机，有野人在外面看着我们。野人在笑，笑屁啊！我们的儿子，这样等于说没救到儿子嘛？嗯，哎、欸，这野人是怎样啦？哎、欸，野人上来打我了啦！哎、欸，这游戏是怎样？没设计好动画、啊。野人在我旁边跳舞，打火机快！这是怎样？这野人在旁边助兴呢、欸哦？他把儿子照片烧掉了，好难过、哦，好难过 ，so sad。哎、欸、不是哦，看点场合好不好，不是这被破坏气氛，这两个破坏气氛，破坏气氛呢、欸、哦，破坏气氛呢、欸，看完了吗？有新建筑物可供制作。哎、欸，这里站着的天美妻子，坐着的天美，坐着的妻子，花电视、汽车，有了有了，解锁解锁了哦，所以他等于说他就是困在这个地方了嘛，他没有回去啊。哦天哪、啊，那我们回去。看看其他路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这是什么？哎、欸，他锁着。哎、欸，他为什么这个是锁着的、啊？我不知道。如果有观众知道的话，就在底下留言吧。我觉得我们今天这一集就先到这边，我们算是把这个结局给玩完了吧。好了，我们下一次再解这个谜好了，好不好？各位观众，我们今天这个延伸存就到这边，希望你会喜欢这支影片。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以及我的 AB 粉专站。我最近很常会在 FB 开直播。好啦，各位观众，那我们就在下一张延伸存再见喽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